是我最苦涩的等待，让我欢喜又害怕未来。你最爱说你是一颗尘埃，偶尔会恶作剧地飘进我眼里。宁愿我哭泣，不让我怀疑你，你就真的像尘埃消失在风里。风吹来的沙落在悲伤的眼里，谁都看出我在等你。风吹来的沙堆积在心里，是谁也擦不去的痕迹。风吹来的沙穿过所有的记忆，谁都知道我在想你。风吹来的沙明明在哭泣，难道早就预言算了一下，他们的租金报价就算一年吧，折下来要比咱们的预算高出小20万，实在太高了。你怎么跟他们说的？就在那儿开不行吗？我就跟他们说，咱们还有好几个地方是备选，要回来商量商量，需要时间考虑一下。位置当然很好，二环边上，不过高出这么多钱，咱本来就没什么本钱，再加上装修和开业，至少还得养好几个月，压力太大了。要这么好的地方放弃了太可惜了，咱跑了那么多家，我觉得啊，只有这地方最合适。要不咱们再慎慎，看看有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。也只能这样了，估计也不止咱们一家在江南。所以啊，得抓紧时间筹钱了。哎，你那边还没什么进展？要不你再找找别的合伙人，别因为我耽误事儿。我等你，你再想想辙，能做好了，对咱俩都好，别人我也信不过。这杜梅也是，把跟钱刚借钱的事儿看得也太重。女人啊，心眼都太小，没什么眼光。杜梅可不是这样的人，为了我，她也做的的确够意思。关键时刻，还是向着老婆。其实我真跟杜梅急赤白脸的，她也肯定能帮咱们试试。可我真有些于心不忍，咱们好歹也是一男人，怎么能靠人女的呀？也是。如果别人看见我们这样，会说我们是疯子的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
啊。嗯。发烧了你？浑身没劲儿，难受死。吃一次药，巩固一下吧。小梅，他高烧的时候说胡话，一直叫这个名字。现在我们判断，高烧是因为炎症，可能是冠状动脉有问题。在这儿呢，只能做一些比较简单的检查。犯病的时候呢，也测不出来什么数据。所以我们决定，把他还是转到地方医院做一些比较详细的监测和检查。我还以为你不在家呢，走吧，我妈打电话催了。啊，我换件衣服。咱能不穿这件衣服吗？怎么了？还化什么妆啊？去我爸妈那儿吃饭至于吗？我脸色不太好。我看看。挺好啊。你啊，千万别捯饬，越捯饬越不好看，还是穿的朴素随意点。我干嘛就得按你说的呀？我化妆怎么了？打扮怎么了？你怎么老看我不顺眼啊？
你怎么回事啊？我以为你换衣服呢。怎么就你一个人回来了？杜梅呢？他们单位临时有工作，甭管他了。哎呀，他工作太辛苦了，你爸还特意买鱼回来了。妈，嗯，您最近还炒股吗？千万别在你爸面前提这个啊！我放进去那点钱呀、啊，我赔的差不多了。前段时间不还赚了不少呢吗？没抛啊？哎呀，那时候都以为还涨呢，谁想得到啊？现在大盘这么差，赚的都没了，连本金也保不住了。你爸天天为这事唠叨我，说我把养老的钱都搭进去了。可刚开始挣钱的时候，他比谁笑的都欢。来，吃饭了啊！来。吃饭了啊！这儿呢，什么事儿啊？烦这儿呢，都跟乔一人认识。谁呀、啊？哎，见了就知道。来，来，介绍一下啊，这是夏月，这是我哥们方言，也是搭档。搭档？做什么？还没谱呢。我们想开家餐厅。不错啊，现在餐饮挺赚钱的，准备开什么样的？没太想好呢。这事儿呢，我能帮你们出出主意，以前我也开过。谢谢。哎，这两天我跟他混得不错，他可是一富婆，要不然咱跟他……想什么呢你？回去了，玩吧。别走啊，再玩会儿啊。他家里还有警察呢，让他回去吧。玩玩吧。咱俩要进来了。哟，该你了，该你了，该你了。加油，加油！这难度系数太大了，我还是自罚一杯吧。地儿可去，肯定在这儿。你说，
你穿衣服给谁看呀？别人说好看没用，得我觉得好看才行。我不觉得好看，那不是瞎耽误功夫吗？反正我就跟柴火妞似的最好。不对，那叫自然美。你这么天生丽质，不用雕琢。快别了，你说的我都起鸡皮疙瘩了。反正贾玲怎么穿都好，就我不行。打住！又来了。啊，那今天就算我错了，我以后不这样了还不行？女人有点小脾气是可爱，但不能总闹，那不成泼妇了吗？我没到那个地步吧？再走下去难说。我错了，我再次向你道歉，我以后真的不这样了。以前我一个人怎么混都行，但跟你结了婚，这事儿就不同了。就拿我和潘小军开餐厅这事儿说吧，我是真想挣到钱，让你过得舒舒服服的，什么都不愁。本来我还想跟我爸妈借钱来着，可是我妈炒股也被套牢了。其实现在就是需要点钱，临时周转一下，很快就能赚回来。冬梅。嗯。你手头上不是还有笔现金吗？能不能先借给我，哪怕一部分呢？那笔钱不能动。刚回来就找你说这事儿，真是张不开口。那你还张口？那就当我什么都没说呗。嗨，这算什么事儿？瞧把你给为难的，你刚才那样太惹人怜惜了。可爱，真是可爱，你永远都是我心目中那个可爱的杜梅同学。我有什么不对吗？啊，没问题，你只管通知方言，给我的会计打电话就行了。那谢谢了。见外了，请你以后学会尊重我，不要让我听到谢谢这两个字，我厌恶这两个字出自你嘴里，它会把我们的距离拉大，变得如此陌生。对了，我给你带礼物了，我不知道买什么，就都买了。怎么样啊，婚后生活很好，可是这礼物我不能。你要是嫌不干净就把它扔了吧，反正我留着也没用。我不是这意思，我只是觉得已经给你添了那么多麻烦，我真想跟你急，可你知道我舍不得。喂，我都进来了，你跟哪儿呢？你是往里走。往里走？啊。嗨。什么事儿啊？那么急着找？下午刚签下来，真够悬的。
我说你怎么没点乐模样啊？这跟我又没关系，有什么可乐的？你别这么想啊，夏月肯出钱，咱们出力，一样的。现在他是大股东，我都跟他说好了，随时让你拿几万块钱凑一股，还是咱兄弟的事儿。算了，我就别凑这热闹了，多余。哪儿的话呀？你从一开始跟着我跑，哪能成事把你给甩了呀？用他的钱合适吗？你可得想好了。没什么不合适，反正他也不在乎。再说了，钱你都转过去了，现在说什么也晚了。哎，回来了，我有好事告诉你。我见钱康了，他答应借钱。怎么了？我找他，你又不高兴？韩小军已经解决钱的事了。这事已经跟我没关系了。谢谢钱康。亮着呢，把这花往那儿搬。对，这头灯怎么没挂上啊？赶紧挂啊！好，你瞧这灯笼啊，挂这么低，往高了挂，赶紧的。回事儿？哎，大理石的，不错吧？不错。来这边。感觉怎么样？很好啊，照这进度，我想很快就开业了。慢点，慢点啊，小心啊。这段时间，冯岩一直都没闲着，光订餐具就跑了好几家工厂，是吧？辛苦了，改天啊，我请你们吃饭，慰劳一下。客气客气。哎，我接个电话。啊。喂。太过了吧。真感觉在贪人家钱呢。什么叫贪呀、啊？这事我早就跟他商量好了，他答应给你点股份。千万别，别让人感觉他想占便宜，这就不好了。什么呀？你跟我分这么清楚，那么见外。俺俩是不用分，那你跟他，你们也不用分。你们什么关系啊？什么什么关系？别想歪了啊，什么关系？合作伙伴呗。没那么简单吧？白天晚上糗在一起，合作挺全面啊。别胡说，你知道，我可从来不跟比我大的举动交往，难伺候。回来了，吃了吗你？吃过了，跟潘小娟一块吃。人家的事儿跟你有关系吗？天天跟着混，起早贪黑，不知道着家。你那么上赶着，人家不见得念你好。我乐意，我乐意，行了吧？你乐意，我还不乐意呢。每天回家都见不着人影儿，还算什么家呀、啊？非得天天腻在一块儿就叫家了，烦不烦呀、啊？你烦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咱今天千万别吵，踏踏实实看会儿电视行吗？好的，这样再见。嘉玲。自从你调过来之后，我陆陆续续接到不少投诉你的电话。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？
以前还没有这样的先例呢。我们是帮客户解决问题的，不是制造麻烦的。像你这样不端正工作态度，到哪儿能干得好啊？什么呀，这破工作早该不干了。我倒不是因为辞职的事儿，就是觉得心里挺烦的。为什么？说不清楚，一直觉得自己活得挺潇洒的，不知道怎么着就突然觉得什么都没劲了。你呀，就是少个男人，有了男人一切都好了。这年头哪还有什么好男人啊？你运气多好啊。什么呀，关键是我想得开。哎，戴总多现成啊，好多女孩想傍没傍上呢。我对他没什么感觉啊。话别说得这么早，你不接触怎么知道啊？也许到了那个时候你就该。烦人呀。戴总您来了。哎，这是我朋友贾玲，你们见过的啊，在飞机上。哎，来坐坐坐坐，戴总我给你倒酒啊，来来来来来，咱们喝杯酒。睡还睡了？嗯，累了，今儿去游乐园玩了一下午，到床上就着了。前几天不是一直说要给帅帅弄个钢琴家教吗？我妈给介绍了一个，离咱们家很近，就在旁边那个小区。过两天让他先去试试。今天妈又问了，让咱们快点再要一个孩子呢。乖啊，一会儿见到老师一定要有礼貌，知道不知道？老师说什么你都要听，啊！走吧，走。等等，对不起，等一下，谢谢，朱大夫。哎，这么巧，你也住这儿。哦，对啊，女孩子啊。是啊，带她来这儿见钢琴老师。这是我老公威廉，还记得吗？周大夫是爸爸的主治大夫。帅帅，叫阿姨。阿姨好。乖。你父亲身体还好吗？嗯，恢复得还不错。可能单身完整版
高清精彩往期视频，一对一小女调教，线下同城约炮，一起来网吧。自己还要去复查一下，到时候还挺麻烦你。不客气。几层啊？十一层。呵，今儿怎么那么难得呀？干嘛？乖，过来。干嘛呀？水要开了。哪儿来的？我买的，玩吧。怎么突然想起买狗了？你不老说一个人待着无聊吗？这样他可以陪你了，没事还能出去溜达溜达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怎么了？不要。为什么呀？好心好意给你买的，哼！你把话说明白，怎么又不高兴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不想要，而且多脏啊！至于吗？别无理取闹啊！我无理取闹，方言。我告诉你，我就是再无聊，再没人搭理，也不需要你用一只狗来打发我。你倒真能想得出来。
先别送。吃的还知道一叫就摇头摆尾的过来，白眼狼。白眼狼，过来，吃饭了。这是你给狗起的名字呀？没错，白眼狼。你找谁呀？哎，我找李林。这没有姓李的。是吗？那对不起啊。非常好看，如果贾小姐愿意的话，就把它买下来，啊！服务员，这个包要了，还有这个，老公，我要这个。好，好，我们结账去，我们结账啊！来，你别老拘着，买个包对他来说算个屁呀！你记着，花男人的钱是天经地义的。等会儿咱们再去Chanel转转，吃点水果。这两天怎么没打牌呀？哈，最近手气不好，痒痒。嗯，我先睡了。嗯，我也快了。刚才回来的时候，在门口看见一个人，一直觉得有点眼熟，像是在哪儿见过。现在想起来了，好像是在杜梅的婚礼上。啊，在哪儿见的？就在家门口，好像找错地方了。啊。
不请我上去坐坐吗？今天不太方便。哦，好吧，那只有改日了。半夜你干嘛？我干嘛？你就知道睡，你也不看看白眼狼。他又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踩了一脚尿，真够骚的。给你吃，给你喝有什么用？不知道帮忙，就知道在旁边添乱。就一白眼狼，白眼狼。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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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行行行，你去睡去吧，我收拾。怎么睡啊？去哪儿啊？该去哪儿去哪儿，反正我受不了了。那不行，我还不乐意呢。反正都是白眼狼，养一个也是养。行了，别夹枪带棒的，留点口德，当心舌头烂。怎么样？